咱法拍呢，标到要去点交，嘛同样的拄到啥？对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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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无唔对啊，对啊，我即摆先讲这个恁听。所以是安那，法拍袂使伤过强势。伊啥物拢无的时阵，伊是激进疯狂的时候呢。足侪人吼，你要去甲点交的时阵，他就是故意要激怒你，大家底下呛声讲，你甲讲个歹看卖，你甲讲个歹，我找人甲你讲。你讲你要找人甲讲，恐吓安全罪，像外面的代标的，都还没有去标到了，就随去讲话说，就让迄个标到人搬去。有一天要开都开得转，去让冤屬那个人倒转来，搁讲话说，开入来底住。这个时阵你要搁申请法院点交嘞，袂点啊，因为你讲曾经给人家犯所占有过了。为什么卡法拍他会用租约？古早的时阵呢，因为这个买卖不破租呢，所以我若伫要互拍卖的时阵吼，我会拢会去写一个假的租约。啊，那时候假的租约都没有控制，所以古早标到的人常常都掉掉。以民法修正讲，你这个人要主张买卖不破租呢，第一个吼，你必须要怎么样？我第一个会先教房屋的部分。或是厂房的部分，好，反正有关于建物的租约的部分，那怎么来判断它呢？是真的租约还是假的租约？好，那第二个我会教这有关于土地的部分，好，这个土地的租约的部分，它会卡这个土地的部分，它的租约呢，可能它上面有屋的状况，还有呢是空地的状况。这个租约呢会影响哈、哦。那各位呢，为什么卡法拍他会用租约？这个不是用租约，就是用房子去卡这个部分。但是因为房子应该是寄存的东西啦，那你要之前要被法拍再盖一个房子，有时候会来不及，所以通常是这样。所以我先教呢有关于这个房屋或厂房的租约部分。那各位呢，为什么大部分房子都会用租赁去处理它？那它最主要是来自于一个东西，就是房屋的时候最怕的就是买卖不破租人。这个规定是来自于民法425条。对，这个是所有权人哈，以及所有权人。那么这个是承租人，那各位，他承租人也有可能转租给别人哈，这个是这样子。那呢，这个租约呢，如果这时候我们做买卖的时候，这里我们会去想要赶他走，所以他会买卖不破租人。那个就是在英国，在当时的时候，他们要来挖煤矿，所以很多农村的人呢就跑到了我们那个英国去挖那个煤矿。他进到这个城市的时候，他们就给他盖一个非常小的那种房间呢，出租给这些乡下来的人。那各位，这以前在香港有住在一个房间里面，有很多笼子叫笼民，有没有？现在我们也有很多买了房子呢，就把那个房子隔了好多间，然后出租给很多人。这说起来是很辛苦的一件事。你买了一个房子，一层就给它隔好多间，那你跟人力中介也差不多嘛。人力中介不是都是买房子或买厂房，就把它隔一隔，对不对？然后让那一些外劳在那里住。但是这里面呢，就有好有坏，因为你有时候只要有出租出去就好了。那我就碰过一个案子是这样，一个做美容美甲的，他跟他家里吵架了，就跑出来，他要节省成本，所以他就去买了一间，然后共用那个厨房、卫浴那一些东西。可是他搬进去第二天的就被隔壁打成植物人，因为隔壁是笑哎。因为那个家里有精神疾病的人放在家里很难处理啊，所以他也把他租一个房子啊给他送换。可以，那你看看这个房东要不要负责任？现在就有个问题啊，就是说他把你打成植物人这个孝哎，要不要赔你？他没有责任能力哎，不赔你哎，那各位他会不会被判罪？也不会嘛，对不对？也不会被判罪。那各位，那他家里的人要不要赔？不用，以前精神卫生法说你没有把他顾好要赔，现在也不用赔，因为他家里有这种人就已经够辛苦了，你还要赔。所以如果他要赔，他就把他绑起来。那以前我们高雄有一个龙花堂，就把他送去龙花堂，在那里敲鼓啊等等，哎，这样还比较好。可是各位，我们学西医的管理就把龙花堂给废了，所以一定要到凯旋去，
到正统的医疗去，龙华堂也被废掉了，所以这边就去。那去的时候不是绑起来就是关起来，不然就是打针。我们也有上市公司的老板被怎么样？你们不晓得吗？对，唔知啊。因家跟因母吼，怎解安那？上去什么？恁家的人讲你笑的，就是笑的呢。上去他一定讲我无笑嘛，对，其他到对一个讲我笑的。啊你无笑，底下闹，说什么？给你用个被带，给你绑起来，绑起来先给你注下，注下药啊摕，你是不是搁讲我无笑？搁给你注到你软哥哥，最后就真正笑了。哦，各位，这也不是单一案件呢。那后来我有告那个凯旋医院，伊阿俩去凯旋，我是用个提神法，24点钟都爱甲救出来，救出来问问的，啊，法官甲问问，看起来正常啊，所以送去荣总验验的，讲我都无笑啊。只是能隔隔安尼尔，对，那这种案子其实蛮多的。后来在去年哈，我们的精神卫生法就已经改了，所以我们有时候去告人家是为了促使社会进步，不是真的要跟你压眼各位那各位。所以当初告了凯旋医院呢，再加上那个我们那个上市公司的老板的案子啊，结果后来就改了，改了什么？就是说你家属要把他送去。认为他笑意要把他送去凯旋医院的时候呢，要得到法院的许可，先去有法官安怎问法官有笑意无？会不会侵害周遭的人？这是社会的一个问题啦。所以个咱法派呢，标到要去点交嘛，同家的拄到啥？对，我今晚先讲这个您听。所以是安那，法派袂使伤过强势。哦，袂使轻过强势，因为以前我当法官就经验太济，伊什么拢无的时阵，伊是激进疯狂的时候呢，所以伊甲你什么物件讲歹啦，什么甲你灌水泥啦，迄种啊拢是小事，但是个呢，伊别人甲你拉坑拢坑湖啊，迄嘛有啊，对吧？很多啦，所以个呢，我们就说在点交的时候呢，软硬要搭配，不是兼施，这个要搭配，不可以就是哦，你很强，你飙到了，你很大，你很强悍。所以我们在点交的时候，我们会怎么样？我们会去好好跟他谈啊，好好跟他谈，他都不跟我们谈，那、啊、不跟我们谈，他说这个不提，只要三五百万来讲，免讲啦。哦，啊，免讲的时阵，伊讲啊，你若过迄落的时候，我到时这间厝吼，你若无我一两百万，我讲我歹，对，他是不是都会这样？啊，到时你有买到这间厝，搞不好两个股，对不对？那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就说啊，好，但是不要太激动了哈。啊，我先跟你安怎，表示我的诚意，所以个人呢，你有录音嘛吼？伊是不是讲，若无厝要讲我歹，你是不是录音？啊，你又甲讲安怎？我先送一下订吼，大家好好啊讲啊，我先甲你送一下订，安那是不是你有先提钱出来，就表示你有安那有诚意，然后倒转来咱是毋过去甲讲，你讲的时阵伊搁起价，对吧？是不是该啊？你两个所以是毋过起价？那个起价的时候，你就讲啊，你不要这样子啊，哈，各位啊，但是起价了，你就倒转来，你就找迄个讲啊，你毋通甲讲个歹呢，因为你啊讲个歹的时阵吼，你会怎么样？会用来关呢？你的人生都拄到钱无拄好，都钱死命人无代。你怎么搁甲讲个歹的时阵，你是毁损我标到人的东西嘛？所以你会犯了毁损罪，而且你故意把那个铁门弄坏啦，把那个什么水泥、把那个马桶什么弄坏啦，那就是毁损罪。而且这种的话，关的几率很高，所以你要跟他讲，再寄去给伊，啊用迄个落回伊的信箱内底。可以叫伊讲哦，这会关，所以你卖得多。而且我已经落定了呀。本来你是恐吓安全罪，还有恐吓取财。啊，我如果没有害怕，啊，也没有收钱，那这时候恐吓未遂啊。啊，我落定了都既遂啊，所以我即马若要甲你告，你嘛既遂，相较干扰。所以你处理代志爱会晓啊，所以各位呢，你要去甲点交的时阵，他就是故意要激怒你。本来你有权的，但是吼，伊怒气压压，故意要激怒你。啊，你啊，大家底下呛声讲，你甲我讲个歹看卖，你啊，往我找人甲你讲，对，你讲你要找人甲讲，恐吓安全罪，结果他有备而来，他录你的音，你没有录他的音。要干嘛？所以各位，这个点交的时阵吼，都要借助法院的力量，然后又有一点软性，
所以你就是下定金，然后说呢，啊，我知影吼，你这搁互你大几工啊，等恁囡仔考试考了，啊，我嘛知影你吼，搬厝一定爱开着钱，这搬迁费吼，我会尽量甲你斗相共，你有啥物需要，你讲。对，一定要这么样处理事情才会柔软呐、啊，而不是像外面的代标的，都还没有去标到了，就随去讲换手，就让迄个标到的人搬入去，搬入去装潢，装潢差不多装潢一阵啊了的时阵哈，啊拢无人来啊哈，啊结果待差不多半冬，哎，有一天啊开都开袂转去，啥呐？去让原始迄个人倒转来，佮讲换手，佮佮开入去内底待，伊讲谢谢，因为你装潢好啊，我倒来待。是哪？你若无点点高，这个时阵你要搁申请欢迎点高咧？欢迎干嘛改点？没点嘛，因为你曾经给人家换所占有过了，所以各位我都不会去教这一种外面这种什么撇步啦、钉钉，各位，这种不是撇步好唔好？我是要跟你们讲说哈，要学什么，就是比较属于少林寺的正宗功夫啦。我是为欢迎出来，所以我是为少林寺。正宗功夫出来啊！我当时啊，迄都是挂少林寺尔，但是不是真正少林寺哈、哦。我们看到网络上有很多人在教法拍，那你们为什么还要来上课？啊？我觉得答案出乎我意料之外。那各位呢，这个部分的话，古早的时阵呢，因为只有买卖不破租赁，所以我若特别红怕卖的时阵吼，我也拢会去写一个假的租约啊。那时候假的租约都没有控制，所以古早标到的人常常都安怎调到，所以后来伊怎改？伫民国八十八年五月初五的时阵，这个法律呢就改。所以各位呢，这里是一个时间点，八十八年的五月五号，以民法修正讲吼，你这个人呢，你若要主张买卖不破租赁，第一个吼，你查封还是我要去甲伊点交的时阵，你必须要占有中，所以你必须爱占有伫家。这个很多人都没去注意这个要件，所以各位呢，你要看哦，如果他的那个法拍公告写说债务人自住，安尼一告写第三人占有中，无嘛？各位，哎，是哪写讲债务人自住，哎，就是当时是债务人占有中，无别人啊。所以那个文字怎么写，我现在在教你们这种情形哈。好，第二个，那是超过五当的租约。爱安啦，公证，开始主张买卖不破租赁。那为这个法律的条文来看，各位，五当来的是不是唔免公证，就会当甲咱动？啊，那五当以上无公证的咧，唔是不一定假的，就是会当甲伊排除。但是这个排除呢，不是法院排除，是咱标到了才来排除。但是各位呢，有足多的是啥？如果五当以上也是不定期租约，哦，这介多，各位，这拢安那，就是讲欠债抵租，伊会写写讲，这个债务人吼、哦，因为欠某物人的钱，吼、哦，假设欠200万啊，300万。所以伊甲厝交予平去使用，都他欠的债。那这个债呢，有可能是借钱呐、啊、工程款呐、啊，各式各样的债。这个在我们那个法拍里面非常常见。他就会说，他们有租约，那么是以那个欠债哦，欠什么样的债来抵债？各位，那这个东西有没有去公证？没有，他只是写这样。那各位，这样可不可以主张买卖不破租赁？不行，因为他是不定期。另外一种就是说，他呢用高价义务跟租当事人称双方有租约，就这样而已。那请问这个呢？各位，伊那真正有公证哈，有准备啊，伊安那，你要封的时阵伊就提出来，还是讲你封了的时阵，伊就马上会去甲法院提出来，因为伊有。公证哈，我举一个例给你听。即到古早的时候，我做法官，伊这个人呢，就是买厝了，吼，去申请农会贷款，还是信用合作社贷款。哎，去申请信用合作社贷款的时阵呢，这个农会爱召开放审会，放心，就是要看你的资历啦等等啊，我这钱是不是要借你？
各位，伊放心回鬼了的时阵呢，这个案件 OK， 银行的设定抵押款设定了，伊的放款，哈、哦，这个银行的贷款程序是这样，也经过放审。结果呢，因为伊这个经理改讲放心回鬼啊，所以各位呢，伊的抵押款还未设定的时阵，就去公证作用，这就是专门要来吃银行的啦。所以各位呢，后来时阵，这个农会要去甲封的时阵，伊是不是马上就提出我有公证？所以迄件法院就写讲有公证，啊，这农会规个怎戆伊？你讲我伫征收信的时阵去恁家甲你看，拢是你本人啊？你阁有写切结，切结讲该房子都是自住自用，没有出租或借用他人，咱要去甲银行贷款是毋是爱切结？伊冇来征信啊，啊，只是讲征信，咱拢甲带去食饭，伊拢无实际上来看嘛，吼。纵使有来看，是毋是伫恁家的客厅目口看看，还是恁家客厅坐坐？哎，但是个呢，伊都无去二楼透天三楼看。即马后盖咱要甲拍卖时，伊就甲报讲二楼有出租予别人去。这个也经常哦，透天的话，二三楼有出租，出租予因囝婿。出租什么代书事务所啦，等等。伊出租给他的时候，各位，那真正有写公证的，迄就是准备要吃东车时的银行，他们就有备什么而来的。那各位当时呢，那个农会呢就来告了，民事又讲吼，这个租约是假的。这个农会运气未歹，因为这案件告入来都我办的，我以前都拢伫迄个执行处咧咧抓这个假租约，迄、那个人吼、哦。伊多行不义必自毙啦，对，我抓伊啥物你知无？伊讲阮有公证啊，所以阮租约是真的啊。伊较买厝买无偌久尔呢，就厝就去找人，而且你是先贷款呢，你先签署呢，所以哥呢，我第一个先安怎？你若自用住宅的时阵，是毋是伫三百岁内内底，咱会当享用自用住宅啊？所以我第一个先调看这间厝有用自用住宅无？第二，哥，我调啥？就简单的呀、啊，我调伊这个承租人哈，这个承租人的户口，他有没有在这里涉及居住嘛？第三，我调伊的劳保，伫洪山的厝，伊竟然伫台中的人，伫台中上班，啊租伫洪山，啊我就去那个公司问他有没有来这里上班，他说有啊，他确实每天都来这里上班呐、啊。第四，抓这个人有报税无？对，你有出租，你是不是要报租金的主任，对吧？所以你又犯一条逃漏税的呀。所以我就这样综合判断，这个租约是假的。一般人做假租约绝对没办法逃过我这几个检查他的方式啊。所以呢，法院的法官很重要。我虽然退下来，我觉得他们还是很重要。我下来当律师的以后，觉得他们更重要了。懂这种心情吗？咱底下讲的告肥会车，我懂啊，所以我感觉这很重要啊。可以这样有理解吗？所以我们在判断假租约的时候，老实讲，大部分的租约里面都是假的啦，都是假的比较多，会做出来啦。好，来各位，所以这个超过五年啊，无去公证的，你得安怎？标到了，卡个卡个，个讲伊是假，吼、哦，来，我即马就讲五年内的五档内底，是毋是拢袂使甲个？五档内底嘛假啊！你看这個，你去调伊的停本，因为伊写租约写五档嘛。你看伊抵押款设定伫啥物时阵？看伊查封的日期是啥物时阵？来比较伊的租约。日期，伊这个租约日期呐写伫遮，啊，即马咱拍定，除非伊随个银行借钱无偌久随放，不然的话，银行那是抵押款要设定的时阵，我即马以厝来讲，伊拢会来征信。安尼讲起来，这个是一个证据啊。你当初是银行要甲你征信的时阵，你是不是甲你讲你无租约？那再加上你事后你又弄自用住宅，啊，你嘛无去报出租的租金所得，各位抵押权设定后的租约哈，原则上法院呢99%
在第二拍以后呢，湾公认为妨害到抵押权，排除租赁叫做除租，湾公就给它排除去啊。所以各位，他如果这个租约是抵押权之后，原则上又把法院驳回也除去啊。所以什么才不当除去？抵押权之前呢？那各位，如果说他呢标到了以后，一个熬一当挖的到期啊，那也无所谓啦，行啦，续得好嘛。因为你去处理嘛，现在时间啦。你听老师这样教的话，其实这个租约妨害你的不多啦，大部分拢处理也起来了。但是我今麦要跟你讲哦，银行这不一定会中赢哦，因为银行伊安尼处理有当时啊吼。伊是视而不见，因为有可能我伫家的时阵，都拢伫遐开公司啊，我有设税籍啊等等，商业登记的税籍登记伫遐。但是遐银行吼，伊得要做案件，伊都无去甲注意一点，那这个时候确实会不点交。但是个伊只要八十八年之后诶，伊无去公证，就是可以除去，你甲告，那就 OK 了，吼。所以这是安尼。拍定完之后，租约还有两年的话，我租金两单拢敢拢付掉啊？大部分他都会写抵债啊，吼，然后租金已经一次付清嘛，嘿，都是这样子。公告北家租金一次付清。不要紧，你本来想讲，我这两单租金照收，各位，你唔好想安尼，因为大部分这拢，伊拢甲你讲，拢租了一次就付清去啊，伊拢安尼甲你讲。哦，那这个情形的时候呢，各位，这个当然你去告他的时候，叫他出来讲你那户，他当初如果有说抵债一次付清，或是说不是抵债的，可是一次付清的，那这个情形的时候，就是你的金流是什么？啊，你报税了没有？你嘛是用这个推啊。哦，啊，真正讲推袂行的时阵，不要紧啊，两单的时阵，我等你会到。身体够好，人就开始打工散步，因为只要他是定期的就好了嘛，续得好嘛。可是，如果他是未保存登记，跟保存登记有没有差别？那个条件有没有一样？赶快，这个问题是看租约的性质，看除了租约性质。未保存没有相关的。但是无保存，因为抵押款设未起哩，所以这个抵押款呢，给你辅助的较少。是他也是买卖不过租赁的，对啊。赶快，这个条件拢赶快，好啊。对，这是房子，对，厂房嘛是安尼，厂房吼更是如此。厂房确实都有出租，还有一种就是厂房出租的时候，我刚刚讲的，他可能是租给丙，但是丙造假，所以转租。还是提供给别人使用，个也下个回啥啥，讲啊，这个安尼，这个安尼回用，原来是谁在用啊？现在变成谁在用，对不对？那他们的关系我们不明，很多厂房都会写成原来是什么公司啊，后来是什么公司，然后有好几家公司，不是都是这样吗？因啦，真正遐公司拢有租约嘞，因都要退出来，个结果一退出来，有可能这是啥？伊家迄个顶手租的，唔是家出租租的。这个厂房的分租很常见。既然这个，哦，你债务人这个我有法度甲你赶走，你下骹的家拢都要我赶走，那个就比较没有问题。所以这个地方是一个关键。那各位呢，我们也曾经发生过这样子的事情，我讲一个给您听。一个早前上市公司，伊迄个建筑物吼，就是伫个红山的家乐福。后来的时阵，即个用拍卖，迄个甲标来。当初时，这两个有去公证，因为家乐福为了保护他们自己，他们会公证。结果迄个公证吼写三十单，我会记得个标的人是一个做迄个建材迄个砖，瓷砖的吼，伊去甲标，各位。安尼有调调吧？这个也是因祸得福啦。他其实是要那个标的，因为他看土地，他看上涨嘛。一熬来时阵呢，法院在判决的时候，我们后来谈判是说，租约不得超过多少？20年嘛。所以如果超过的话，你同无爱缩短为20年，所以个伊嘛提早十单收倒来啊。你对法律要了解。那一般呢？龚敬林这嘛太过含啦，龚敬林应该袂使讲公证30天，你知无？安尼表示这个公证人切头无头。那如果这个租约没有公证的话呢，因家己拍，变做讲安那，
你虽然有打这个租约，但是你没有去公证，所以我告你的话呢，你还是要起来，要排除，所以这个部分的话，这样懂好？